好，再来看到高雄市楠子区有一位民众呢，PO网投诉说隔壁肉燥饭店来乱泼厨余，造成整个骑楼又臭又脏的。原来是肉燥饭的生意太好了，所以客人违停的乱象很严重，影响了居民的出入不方便，而常被检举。小吃店呢不满才会报复，但是面对指控，业者否认，强调监视画面没有拍到人，只有拍到他的手。监视器清楚拍到，这只拿着锅子的手突然伸出来，朝隔壁民宅泼洒疑似厨余的液体。夸张的是，不止一次，在29号当天上午、中午、晚间，对方陆续泼了3次，让主人气炸了。应该很多人泼啊，泼几遍啊 ？N 次。泼厨余事件连附近邻居都很清楚，民宅主人将画面PO网控诉，质疑是隔壁肉燥饭店的业者不满经常被检举客人违规停车才会泼厨余报复，但老板娘坚持那只泼厨余的手不是他的。没有抓到人啊，对不对啊？是不是恁店家的风向？啊，迄间阮做无用啊，阮嘛知影扫地遐泼啊。头七是甚至于人家来，阮嘛连迄车上，阮真正拢唔知影，阮头七就是一直。原来一切都是停车纠纷惹的祸。杠是楠子区的这间肉燥饭店，每天生意好，座无虚席，客人的机车直接停在店外，车辆太多导致违停乱象，邻居不满影响出入不便，经常检举，两家不和已经一两年。讲过生意蛮好的嘛，那应该是客人来停车就会影响到隔壁的进出，那是这样就造成有一些问题产生。尽管监视器拍得很清楚，但老板娘仍然坚持她没有泼厨余，到底是谁泼的？没拍到正面，光凭一只手，警方也无能为力。不过这种泼厨余报复的行为还真的是让人傻眼。甄选记者洪月芳高雄报道。